哦，就是故意让你看见，我再换个地方藏起来。让我看看你耍什么花样。哦，竟然如此，那我就把鸡腿放回去。造孽！老公吃饭了。好了。哎呀，咱们今天呢就吃面条啊。哎呀，这么大的肉呢？哎，我吃肉，今天面条给你吃。哎，老公你光吃肉能吃饱吗？哎呀，今天没有胃口，我再喝点猪酱呗。那行吧，那是你这儿吧。老公还想着吃大鸡腿呢，等他吃油脂皮吧。老公，我吃一个，你给我再盛一个。那我给你吧。老公，这豆浆可太好喝了，你再给我冲一杯吧。老公，这样我行，吃饱没？吃饱了。我都看见了，大鸡腿尝这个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嗡嗡的？就这一个鸡蛋，还是我帮你吃了吧。老婆居然藏了这么多鸡蛋，今天我一个也不给你留，我都吃掉。这家伙是又给换了。这对我，你再送一杯。再给我送一杯。冲个豆浆粉这么简单的事情，自己都不能做。行了，这都。饿啊！你吃饱没，老公？吃饱了。要不再吃点吧？哎，不吃，吃饱，吃。你别笑。啥情况？懵了吧？我没有酒呢。